做短视频搬运用什么剪辑软件？先点赞收藏或者关注公众号一推 AI 下载。经常听到很多人说搬运做不了了，但是你做不了，为什么那么多人还在做？所以是你做不了，不是搬运做不了，这是两个概念。你没有能力做，不代表所有人也没能力。虽然网上搬运软件很多都很复杂，软件的功能再强大，你不会用还是白搭。视频狗就相对比较简单，专门为小白以及工作室准备的，参数都写进软件了，你不需要任何参数，只需要把下载好的视频导入软件，点开始处理，坐等发布就可以了。如果你没有原创的能力，也想在短视频里发展，那么做搬运是一个很好的选择。手上的账号很多，就可以用视频狗批量的制作，你只需要制作一个背景特效，这里的特效就是视频二剪的重要因素。视频狗批量处理视频软件，内置了所有的参数，不需要你懂参数，但是特效背景是需要你自己来制作的，新手不用担心有教程给你。软件是收费软件，如果你需要软件的话，可以关注微信公众号一推软件来获取，也可以直接给我发私信。